支原体肺炎后即使咳嗽不见好转怎么办？教你一招呢，在家也能简单处理。现在呢步入秋冬换季，气温呢一天比一天低，气候呢也越来越干燥，又到了支原体肺炎高发的时候了。很多孩子染上支原体肺炎，止不住的咳嗽，经常跑去医院做雾化，费时呢又费力。其实我们在家也可以给孩子做雾化，相对于去医院要方便很多，而且雾化治疗安全性很高，它是不进入血液的，直接作用肺部，适用于任何年龄的儿童。同时呢，也是治疗儿童慢性咳嗽的主要治疗手段之一。在雾化药和雾化器的选择上也有一定的讲究。对于雾化药，我们一般会推荐使用原研布利奈德混悬液，它是可吸入的呼吸道靶向的消炎药，也是防治支气管哮喘等呼吸道疾病的经典药物。大人小孩呢都可以用。孩子咳嗽了，快速做雾化，也能更快的缓解症状。对于家庭雾化器的选择，可以对照以下的功能进行选择。第一，雾化微粒小于3个微米，最好呢可以做到2.8个微米，更细腻，更能直达病灶。第二呢，能多档调节雾化颗粒大小，让药物呢沉积在呼吸道的不同的位置，全面解决多种呼吸道的问题，一台多用。第三，药液残留少，雾化的充分，不浪费。第四，雾化量大，效率高，噪音小，定时10几分钟呢就能完成雾化。我们呢更推荐大家使用院线级别的专业雾化器，以上功能呢一般都是可以满足的。当孩子咳嗽的时候呢，家长如果担心孩子去医院会交叉感染，也可以考虑在家雾化。另外，平时也要让孩子呢少吃生冷的食物，比如海鲜、水果、甜食、冰冻的饮料等等，这些食物呢容易造成肺气闭塞，还会有可能呢会加重咳嗽的症状。多吃蔬菜，少吃肉，可以促进了肠道蠕动排便。最后一定要保持充足的睡眠，提高免疫力，才能尽可能的减少患病的概率。